长，一年一度的宜兰绿色博览会登场了，我们把时间交给人在现场的气象主播林一德。一德，请说。现在呢，一德所在的位置呢，正是来到了宜兰五老坑风景区。那么今天是一年一度的绿色博览会正式登场咯，而我现在呢，就是以这个可爱动物为主题的大地牧场啊，可以跟我们可爱的动物来近距离的接触。而其实在我身边的这一个可爱动物呢，它就是超人气的羊驼，也就是大家耳熟能详的草泥马哦，是不是非常的可爱？而且听说啊，它生起气来的时候会朝人吐口水，不过呢，现在我已经跟它变成好朋友了，我们相处得非常的融洽哦。那么其实呢，刚刚我们也得知，在园区里面呢，有一头小黄牛呢刚刚出生哦，似乎呢也是迫不及待呢要参与今天的庆典。而另外呢，其实在可爱动物区里面还可以看到难得一见的像是象龟啦，还有山鸡以及其他可爱的动物。而现在呢，在我身边的就是哇，好可爱的迷你马，是不是非常的雪白漂亮，而且它非常的乖巧哦。所以呢，我们的大朋友小朋友在这里呢，都可以一起来学习怎么样跟我们的可爱动物们一起来相处。而其实呢，园区内啊真的是绿意盎然哦。那么在园区当中呢，有一棵传说中的不老永生树，但是呢，你仔细一瞧，它不是真正的一棵大树哎，它是利用十个废弃的货柜所堆叠而成的大型装置艺术哦。那么完完全全的把这一次绿博会的主题一起深呼吸完全的体现出来。其实呢，除了永生树之外呢，在园区内也有不少的创意设计哦。你们看这个是什么呢？这就是稻草娃娃哦。那么因为呢，宜兰平原也是著名的农业区，那么所以啊，绿博会也特地啊就地取材，那么利用稻梗呢来制作出可爱的稻草娃娃。而其实也有民众啊可以来这边自己亲手 DIY。 那么大家觉得这个稻草娃娃可不可爱？可爱。好不好玩啊？好玩。那大家跟我一起秀一下你们手上的这个稻草娃娃好不好？哇，还没有完全做好，没有关系，真的是很可爱耶，大家继续努力创作哦。好，那么呢，今天呢、啊、就是我们的绿博会正式的开园典礼哦，所以呢，其实今天宜兰县长呢也特地到场致意。那么在典礼当中呢，宜兰县长也率领着大家呢一起盖出手印，大声欢呼喊出今天的精神口号，那么也正式的展开今天绿博会的正式序幕。今年2013绿色博览会，我们除了欢迎大家来一起深呼吸，享受我们宜兰好山好水这个春天的最好的一个氛围之外，我们在今年的园区里面分成几大区块，其实最重要的特色主要的除了我们一棵永生树以外，还有我们在最后面这个五老坑的大九沟这个园区啊，我们有很多大学的建筑系的学生在那边运用我们漂流木的素材做很多未来建筑跟绿建筑的这个概念，我想也是响应在我们追求永续的这个价值的概念上面，怎么样用行动来实践。所以当中不管是有机的生活或者是很多的里面让小朋友或大朋友可以一起来体验的很多都值得大家来领赏，或者是我们欢迎各级学校都能够来这里这个进行环境的教育。哇，整个绿博园区真的是好大，好好玩哦，在这里真的可以玩上一整天，而且可以说是小朋友的玩乐天堂哦。小朋友来到这里好不好玩？好玩。好玩哦，那你好玩到想不想回家？不想。不想哎，小朋友真的是好天真好可爱哦。而且呢，这个季节正好是百花齐放哦，所以绿博园区呢也特地利用这个花卉艺术呢来打造出有12个主题的南洋好风光。比方说你可以看到像是东山和拱桥的造型，而且还有龟山岛哦，你有看出来了吗？所以其实民众朋友来这边拍拍照呢就非常非常的值得哦。而其实呢，说到这个天气状况来看的话，这个周末假期到底适不适合出外来旅游呢？紧接着我们就透过天气重点来
来告诉您。那么其实今天白天各地的雨势都是逐渐的缓和，但是到了晚间就有封面系统报道了，所以呢晚上的时候啊，到一直礼拜天一整天呢，在中部以北那么东北部地区都要慎防呢这个雨势会是比较大比较明显，而且对流云系呢发展比较旺盛，也要慎防会有雷阵雨的情形发生。那么雨势会是比较集中在明天，也就是礼拜天的时间点哦，而且整个封面影响会一直持续到下礼拜二。而紧接着我们就来看看啊，目前立德所在位置就是来到了宜兰的五老坑哦。那么在这边的天气状况来看呢，上半天其实还有飘起这个毛毛的细雨，不过下半天就会逐渐转变为多云的天气形态，而且温度上感受呢其实也回温到24度，是比较舒适的情况哦。播到了晚间呢大概还会再下降个1到2度，所以到了晚上就提醒民众呢，如果留在这里的话就要记得做好保暖的动作了。而紧接着我们来看看三天的天气变化哦。那么其实今天呢一整天各地的雨势都会是比较缓和的，不过再次提醒大家，到了晚间呢这个雨就会开始下下来，一直下到礼拜天，雨势都会蛮大蛮明显的，而且还会有降温的情形。那么这个封面其实会一直影响到下礼拜二，所以礼拜一还有雨，不过呢这个温度稍有回升，所以提醒大家其实这个春天啊天气真的是多变化，小心真的不要着凉感冒了。好的，以上是我们这一节的天气资讯提供给您。